一直都是中国内地歌坛的大姐级人物，平日里在舞台上光芒四射、潇洒霸气的娜姐是那英留给观众最深刻的印象。私下里的那英是什么样的？近日，记者在左家庄附近遇到那英夫妇刚刚从饭店结束饭局。当天，那英素颜参加饭局，白色羽绒服、蓝黑色帽子，整个人看起来很朴素、很平常，并没有明星出行的必备行头和气势逼人的架子。工作中强势的大姐那英，在生活中似乎更愿意低调一些，反倒是老公孟彤看起来有那种一家之主的风范。想必娜姐深知为妻之道，私下里把孟彤放在更重要的位置。果然，做大姐的不但有实力，更得有智慧呀！就这样被你征服，切断了所有退路，我的心情是坚固，我的决定是糊涂，就这样被你征服。上百位搞笑牛人带来属于网络的欢乐才艺。这是优酷为您带来的《我是传奇2》欢乐集。